刚刚我很羡慕在座的各位，你们很幸运是认识到夏老师的人。跟我交往的其实是夏老师的书，因为在1990年代我开始看他地图的书，然后一直到2012年我才，因为2012年因为台史所跟清大办了一个地图的会，邀请夏老师，那时候才跟他见面。不过也只是很粗浅的这样子哈拉过去而已。那我觉得是我很遗憾的一件事情。那今天就借这个机会，我来讲一下夏老师有关古地图的研究。那这样的一篇小小的报告，当作是我个人对一个伟大学者的一个致敬。那对于他的研究，在我们今天拿到的这一本书有施天福老师的一篇文章，我建议各位一定要看。那么上一场也许我们谈的是作为老师、作为教授的夏黎明，那其实我们这一场也许要谈的是作为研究者的夏黎明。那我就讲他地图的部分。那为什么要我先讲？其实大会是排张荣志先讲，因为他官大，学问也都比我大，他是我们所的副所长，所以我不能比他先讲。但是就作为一个夏老师整个学术的一个思维的演变来讲的话，地图是一个他整个研究思维上很重要的一个阶段。那怎么说呢？就我这里面试图会解释说，地图研究对他整个生命研究生涯的一个关键性的一个转折点。就是按哪个？好。那我今天报告主要分两点，第一个我谈一下夏老师的古地图的研究，跟他在整个古地图研究史上的重要性。那第二个，我想谈一下他的研究历程，因为在他的书里面都会写一些他的一些感受。那在那些文字里面，你可以看到他说他怎么样在思考古地图的研究。那我列的是我找到了他有关古地图研究的一些著作，但最重要的就是他在1992到94年出的3册的那个地图的解题，还有96年他的一个升等论文。那我今天拿到这本书，看到他自己在2009年回顾他那一本书的时候，我发现他对那本书很得意。他说未来10年搞不好都没有人会超越我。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趣的想法。那代表这本书对他来讲，他很重视。那再来是这一些的文章。那我今天要报告的一个重点就是说，为什么他1996年写了一本非常好的书，从此以后他就不再碰地图的东西，即使有的话都是很片段。这个就是我们了解这个人的一个研究思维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现象。那至于他的古地图的研究写得多好，我们今天没有机会讲。但是在我的那个小的文章里面，我有提到他1996年这个书的内容、章节、架构之类的小物。那这个是我在我们中研院台史所找到的书，原来这一本是他送的。他在1996年送了他的这个书给我们所的图书馆，然后保留到现在，所以我很高兴可以找到他的签名。如果要讲古地图的研究史的话，简单的讲，在夏老师写那本书之前的话，很少学者重视到古地图的研究。我们在日据时代可能只有找到3个人做这个研究，然后在战后的话，研究者也非常的少。然后1991年，施天福老师就
指出说，为什么古地图的研究非常的少？因为大家认为那是一个不精确的东西，没有研究的价值。但是1991年的施老师已经提醒我们，所以这些地图的话，应该是当代的学者要善加研究、解读、利用的。那91年施老师的这一篇文章为什么会非常重要？因为91年他开始找夏令营做地图的研究。那1991年这个阶段，也就是刚刚上一场报告登山社他在当指导老师的那个阶段，所以我刚刚也看了，觉得他在带领学生爬山的时候，他回家是在做地图的研究。那关于这个重要性的话，我就只简单谈到这里。要告诉各位的是，在他之前，几乎很少有人把古地图当一回事。那在他开始，他把清代的几乎他找得到的地图，通通做了非常清楚的解题，说每一个地图的重要性、它的比例、它的特点，他甚至把每一张地图的地名都给那个写下来。我想那个花费非常多的时间，所以有机会我应该问一下夏夫人说，那些地名是谁抄的？他在一个一个抄，我觉得那个恐怕每个晚上他恐怕都要看着那个不准确的，就比较模糊的地图去细细的抄那些地名，那个是非常费力的事情。那在他之后的话，古地图的研究其实也就又中断了。但是到了这几年，那个我们还是所那个林玉如老师又带了一批学生又在做古地图，所以我想这个古地图研究的传承还是在夏老师之后继续的维持下来。那其实我最感兴趣的是他的研究的历程。我发现到他为什么会做地图的研究，当然是施老师找他说，台湾分馆要做一个书，我可能太忙了，你来做。因为施老师在他的回忆文章里面就说，他带的学生里面，夏老师的地图画得非常好，所以他就把台湾分馆要找一个人写那个地图的解题，他很自然的就找夏老师。可是其实真的只是这样子吗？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地图在1991年对夏令营来讲的话，那是一个对乡土了解的一个切入的一个点。也就在91年之前，他在台中师院或师专，他研究了几篇关于乡土的论文，但是那都是一种学术性的探讨，他没有踩到土地上。也就是当他对乡土充满了好奇的时候，他怎么样开始站在乡土这块地上进行他的研究？从91年开始做台湾地图开始，所以这个地图对他来讲的话，他说他年少的时候喜欢望着地图胡思乱想，然后施老师找他做地图的时候，他最直接的一个想法就是说，地理学界对这块土地所做的一点基础工作，也就是他其实地图对他来讲是他要为这块土地做基础工作，所以为这块土地是他这一辈子思考的一个原点。所以我把它称为一个乡土的召唤。那有时候老师叫我们做事，我们不想做，我们就会推三倒四，说老师我最近那个手受伤怎么样？那我的意思是说，当施老师找他做的时候，其实是触动了他对乡土的重视，所以他未来的6、7年，他花了非常多的时间精力去做这个研究。那这个意义就是说，要帮这个乡土做一点事。那这是他的一个过程。那施老师在一篇文章里面也写到说，为什么会找夏黎明来做的原因。然后91年开始做，到92年出第一本书，94年连续出了2本，那就把当时他找得到清代的地图都做了解释。那每一个图它都做版本说明、绘制方式、内容分析、价值评述、引用文献、地名索引。
也就是说，夏老师其实是一个非常具有结构性思考的人。无论是带登山社，或者他要编一个书的解题，他的那个思考都是那种结构性的。然后，其实，在他的书里面，他告诉我们说，他研究地图一开始很高兴，后来他觉得他陷入到泥淖里面，陷入到烂泥巴里面。为什么？那他其实很诚实的交代了那个过程。他说他不是历史系的，他对于那些史料，其实当他把地图的比例讲完了以后，说为什么台南地区放的特别大，台北放的特别小，他指出了这个现象。当他要解释的时候，他就必须要进入里面，然后就进入到历史学的那个研究的场域里面去了。所以他说他刚开始还很兴奋，日久就陷入庞杂史料中迷失方向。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他非常清楚交代他整个的研究的过程。然后这样的他从94年基本的解题做完以后，到95年、96年，大概94、95大概是他最苦恼的阶段。然后到96年，他就把书写出来。那写出来的原因不是他认识到把问题都解决完了，而是他认识到自己的限制，自己时间上的限制，还有兴趣的限制。那所以他也在他书里面交代说，当他把古地图研究推进到某个程度的时候，他只能讲自己想陈述的与能陈述的。也就经过了5年多的时间，他被学生问到反了，说老师，你那古地图的书到底写出来没有？其实他心里面很清楚的知道自己的限制，我想要写的跟我能够写的大概就这样。所以在96年，他就把书写了出来。那迫使他写书出来的，不是他把古地图研究完了，而是他又找到他更想要做的事情，然后又要回归到乡土的一个思考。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研究夏黎明老师的学思过程的话，我们会发现说，在这个地方就是一个转折点。当他继续的做古地图研究的时候，他会成为台湾首屈一指的地图学方面的大师。因为他会继续的持续的深化下去，可是到了96年，他就踩了刹车。他认为说，我好像不应该作为一个学者，可能不是他能够满足于或者他自己能够肯定的事情。所以96年左右，他就成立了东台湾的研究会。换句话说，我们这里很清楚的看到夏老师他的一种选择。这个选择就是说，我不要当一个学者。那从我们现在的角度来讲，他有充足的条件当一个伟大的地图史的学者，但他选择另外一条道路，也就是说进行东台湾研究，或者成立东台湾研究会。那这个是等一下我的前长官会报告东台湾研究。那东台湾研究也是他整个研究过程当中非常重要而且非常精彩的一个阶段。那地图研究是东台湾研究的前一个阶段。所以夏老师作为一个研究者的夏老师，我们可以看到他大概有一个乡土理论的研究阶段，再来是古地图的研究。再来是东台湾的研究，然后这3个阶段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乡土。乡土是他一个思考的一个基点。所以从这个角度就可以解释为什么他不愿意再做古地图的研究，因为再深入进去的话，已经是一个离开乡土，而是进入到古地图学的那个领域里面去了。但是他不愿意，我想他不是一个单纯的学者，他其实是一个行动者，一个实践者，他不是一个学者，他比较像是文艺复兴时代所讲的一个完整的人，一个完整的人文学者。所以这个是我从他的地图研究里面所看到的一些现象，然后跟各位分享。那我站在这里可以跟夏老师说，你想要做的清代的地图，或者西方地图有关台湾的描绘，其实现在都后继有了。
那我想就学术或者台湾的文史的研究，或台湾的人文的变化，就是一代接一代。我相信他建立了一个很好的典型，影响相当深远。谢谢各位。